1945年八月中旬，远东军国主义帝国日本宣布无条件投降。第二次世界大战落下帷幕，战后的欧洲，不论是处于战胜地位的英国、法国、苏联，还是战败国纳粹德国，几乎都满目疮痍。尤其是德国全境几乎成了一片焦土，德国也几乎遭到毁灭性打击。但是在幸存的德国部队里，有这样一支军队，可谓是最幸运的德军。这支部队大约有30万人，在二战结束时，这支部队只折损了3000人。那么这支部队到底经历了什么，以至于躲过了欧陆战场上这场长达数年的大厮杀？事情还要从19世纪后期说起。话说那时候的全世界，英法霸占大多数的殖民地，英法的商品不断向殖民地倾销。在19世纪中期还不存在统一的德国，当时德意志地区最为强大的势力莫过于普鲁士和奥地利。最终普鲁士打败了奥地利，而后扫平了德意志境内的群雄，最终建立统一的德意志帝国。德意志帝国也成为了欧陆的新型列强。不过此时一个十分严峻的问题出现在德国人面前，那就是如何发展资本主义的问题。资本主义发展模式讲究市场，对于一个资本主义国家来说，需要廉价的劳动力、廉价的原材料市场以及产品的倾销市场。德国统一以后准备开辟殖民地的时候，却发现一个十分尴尬的现象，那就是当时的全世界基本上没有多余的殖民地让德国人去进行殖民活动了。唯一被列强瓜分的大陆确实存在，那就是南极洲大陆。但是这对德国来说没意义，因为毕竟德国人不能指望企业去购买他们的产品。德国是一个后发的资本主义强国，和英法这些老牌殖民主义帝国比起来，德国具备自身的优点，同时也存在严重不足之处。所谓优点，那就是德国率先完成电气革命，生产力也实现了巨大飞跃，产品的质量和价格都要比英法具备优势，这是德国的优势。但是德国的商品再好也找不到市场和销路，因为大多数殖民地都集中在英法手里，而拥有大片殖民地恰恰是英法的优点。德国的商品积压导致德国迫切需要殖民地，英法当然不会乖乖地把殖民地送给德国。因此19世纪后期，欧陆各国之间矛盾不断加剧，这为后来的第一次世界大战埋下了祸根。1914年塞尔维亚发生著名的萨拉热窝事件，第一次世界大战拉开序幕，德国磨刀霍霍对英法发动进攻。此时的各国力量对比十分微妙，英法是处于衰败的老牌强国，但是其综合实力比德国略强，德国是处于国力不断上升的新兴强国，但是其综合实力比起英法要相对薄弱。因此经过一番激烈的战争，第一次世界大战结束，这场战争以德国失败而告终。不过虽然英法实现胜利，但这场胜利可以用惨胜来形容，英法两国也因此元气大伤。德国曾经的强盛让英法一度感到后怕，因此如何处理战败的德国，这也导致英法美这三个强国感到纠结。所谓的纠结主要是英法之间态度无法实现调和和统一。按照法国想法，因为德国崛起，法国欧陆老大的地位已经受到挑战，所以法国认为对付德国就应该采取毁灭性惩罚，让德国永世不得翻身，而后自己继续当欧陆老大。而英国的想法恰恰和法国截然不同，按照英国想法，对德国处理不要太狠，因为英国和法国的仇恨也很深。英国甚至认为，如果法国坐稳了欧陆老大的位置，很可能危害到英国的全球霸主地位，因此对德国的态度应该适当惩罚，让德国继续牵制和消耗法国力量，自己也好坐收渔翁之利。最终经过列强之间的一番扯皮，对德国的惩罚方案最终出炉，大致是限制德国陆军数量，同时要求德国支付巨额赔款，此外还有限制德国的国防工业这些内容。这一系列惩罚措施非但剥夺了德国的列强地位，还一度让德国沦为欧洲的不入流国家。更加雪上加霜的是，随着20年代后期资本主义世界经济爆发危机，德国的局势变得更加恶化，势力高涨，货币不断贬值，但是德国需要赔偿的赔款还是需要不断支付，这导致德国民众对外界十分仇视。在当时，犹太人是一个非常特殊的群体，虽然犹太人当时没有自己的国家，但是犹太人在金融方面却非常有天赋。在德国，由于犹太人的善于经营，导致德国很多社会财富集中在犹太人手里。不少德国人认为德国的不幸很大程度也有犹太人的责任，纳粹主义思想由此在德国社会产生并不断壮大。30年代纳粹势力夺取了德国政权，其实客观来说，希特勒的上台确实得到当时德国主流民意的支持，
希特勒上台以后，利用德国老百姓的生活困难，向德国老百姓鼓吹两种主张，一种是极端的民族主义。希特勒鼓吹德意志人，或者说日耳曼人，是世界上最为优秀的人种，而犹太人是最为劣等的人种，因此世界应该由优秀人种来掌握，并且德意志人有清除劣等人种的义务。在希特勒的鼓动下，原本就对犹太人心存不满的德国人对犹太人的仇恨更深了。当然，早在希特勒如此鼓噪之前，欧陆就存在排斥犹太人的传统，而希特勒恰恰是让这个传统出现了登峰造极的状态。另一种就是复仇主义。在当时的德国，一战失败后的天价赔偿以及打压，让德国人普遍对一战的战胜国存在仇视心理。这两种偏激且极端的思想将德国最终推向战争的边缘。其实平心而论，虽然纳粹德国遭到英法等国将近20年压制，但是德国当时的潜力依旧很强，并且不可否认，仇恨也可以转化成一种惊人的力量。纳粹德国也终于在英法的绥靖政策之下，成为第二次世界大战欧洲战场的发起者。众所周知，第二次世界大战分为西方战场和东方战场这两部分，虽然论惨烈程度，东方战场丝毫不比西方战场逊色，甚至要比西方战场更加悲壮。在东方战场，使用劣质武器的中国军人用血肉之躯去对抗日军相对优良的武器，西方战场则是各种先进武器的竞技场，比如导弹就是二战期间纳粹德国率先使用的，甚至在二战后期，纳粹德国还致力于研发核武器。当然，尽管纳粹德国希望通过武器的先进来让自己占据上风，但是在那个时代，兵源是否充足依旧是关系到战争成败的重要因素。由于德国陷入和苏联的战争泥潭，德国的军力逐渐吃紧。到了1943年，纳粹德国已经出现了兵源危机，德国需要大量的青壮去当兵去上战场，但是客观上德国已经征集不到那么多青壮了。因此希特勒开始征集退伍老兵重新服役，甚至监狱里的囚徒都被征发到前线去打仗。从这儿不难看出德国的兵源吃紧。在德国战败前夕，德军甚至出现大量的小孩子和老年人去当兵的现象，可以说这时候的德国已经进入全民皆兵的状态。不过即便在德军兵力如此吃紧的状态下，有一支军队希特勒始终没有考虑动用，并且这支军队大约有30万人，这支军队正是纳粹德国在挪威的驻军。说起挪威，相信很多人会想起挪威的森林、北极光这些概念，不过对于希特勒来说，挪威让他首先会想起战略地位这个概念。1940年的时候，纳粹已经占领法国全境，此时整个西欧地区对希特勒来说最大的隐患莫过于隔着英吉利海峡的英国，而想要压制英国，挪威算是关键之地。首先，如果纳粹德国掌握对挪威的控制权，那么纳粹德国可以以挪威为基地和德国本土以后对英国本土进行全方位轰炸。同样，对于英国来说，如果挪威站在英国的阵营里，英国和挪威的空军可以针对纳粹德国全境进行无死角轰炸。而在1939年左右，挪威的亲英势力掌握了挪威政权，这让纳粹德国感到非常愤怒。于是纳粹德国在1940年针对挪威发动突袭，并用大约2个月的时间占领挪威全境。希特勒唯恐挪威会得而复失，因此在挪威驻扎了40万精兵，用来保证不论是英军强攻还是偷袭都不会导致挪威丢失。直到二战后期，希特勒考虑战局吃紧，这才忍痛从挪威抽调来10万精兵到西线战场去战斗。但从这以后，直到纳粹德国战败投降，纳粹德国都没有抽调挪威驻军的一兵一卒，这无疑让人感到十分费解。因为要知道，在1945年的时候，由于诺曼底登陆的成功以及苏联军队的大举反攻，导致德国老人和小孩都需要上战场。在挪威的30万精兵对于此时的希特勒来说价值可想而知。那么为什么希特勒没有从挪威调集这30万军队呢？其实这其中主要的原因包括两方面。一方面，二战时期不论是纳粹德国还是苏联、英美都热衷使用机械化兵团作战，这一点和东方战场不同。而机械化兵团意味着需要有强大的工业体系来支持，才能保证机械化部队的运作，否则机械化部队会陷入瘫痪。纳粹德国的很多军工原材料都源自北欧地区的运输，因此如果从挪威抽调精兵会导致挪威防务空虚，挪威如果被外敌夺走，一方面会对纳粹德国的制空权产生威胁，更让希特勒感到要命的是大量战略物资的引进也会因为挪威的丢失而丧失。所以对于纳粹德国来说，挪威算是纳粹军队的生命线。毕竟没了工业原材料的引进，纳粹德军坦克再多，迫击炮射程再远，也会因为没有炮弹而成为摆设。
到时候德军只能被盟军如同砍菜切瓜一样被消灭。因此希特勒坚决不能抽调挪威的驻军回来，否则和自杀没什么区别。更何况在挪威留守30万军队也会让英国不敢倾巢而出进攻纳粹德国，客观上也起到牵制英军的作用。另一方面则是交通问题，在苏联军队濒临柏林城下，英法美军队攻入纳粹德国本土的时候，此时的希特勒确实已经顾不得挪威的安危了。但是此时的希特勒即便想抽调这30万精兵回来救援德国本土，也是无法完成的事情了。因为由于纳粹德国全线溃败，导致挪威的纳粹德军十分缺乏石油资源，对于挪威驻军来说，他们的机车和装甲车也因为这个原因无法发动。即便是强行南下救援本土，只怕也会走到半路而因为缺乏石油陷入瘫痪。当然理论上来说，这30万军队可以轻装上阵南下支援，但是面对苏联军队的钢铁洪流，用步兵对战苏联坦克，这和白白送死没区别。当然即便是挪威驻军拥有充分的石油资源，也无法完成救援本土，因为苏联军队在反攻过程中已经切断了挪威和纳粹德国本土的交通。挪威驻军想南下救援本土，就需要打破苏军的封锁线，而这也是十分困难的。所以从始至终，对于纳粹德国本土面临英法美苏四国群殴这一现实，挪威驻军只能观望。纳粹德国投降以后，挪威驻军也随之向盟军投降。这30万军队除了最初进攻挪威折损了3000人以外，并没有其他任何伤亡。比起纳粹德国的那些成建制被消灭的军队，这支军队无疑是最为幸运的军队。